东家，东家，你来啦！玩的挺好的。对呀、啊，您看姑娘们是不是都有进步啊？嗯，是，进步还挺大。我发工资给你们，是你们在这儿玩的吗？东家，您不高兴了？不废话吗？胆子越来越大了啊！在我面前那么放肆，上工期间拉帮结伙在外面玩开了。可是您说的，让我们每天活动活动。我什么时候说过？我也有说过让你去当少奶奶吗？啊？您说每天工作十多个小时太辛苦了，让我们上午一次，下午一次，活动一个时辰。一天一个时辰，我损失多少你知道吗？爹，怎么了这是？拿来。哦，原来是为这个呀。爹您说的呀，磨刀不误砍柴工。胡说。从今天开始取消这个规矩，你给我看着他们，谁再敢在厂里再玩这个，辞职滚蛋。好，你们都去干活吧，都干活，都干活，快快抓紧时间啊。哎，雨农，今天火气比较大，你别在意啊。哎，连少过来。爹，以后对雨农态度好一点嘛，她是您未来的儿媳妇儿。我的儿媳妇儿？你脑子是不是坏了？外面那么多大家小姐你不娶，偏偏娶一个我们家的下人。爹，您说什么呢？我跟他的事儿，您又不是不知道。再说了，娘和奶奶都同意了。我警告你啊，别用你奶奶和你娘来压我。我是你爹是不是？是。这个家是我当东家是不是？是。但是，爹您说的呀，他我这又懂事儿，又可爱，又善良，又能帮我做事儿。我说过又怎么了？我说过你也不能娶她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姐姐嫁到了茶叶巨贾林家，到了你了，我的亲家起码跟林家不相上下。我告诉你，你的婚事不是你一个人的事，是整个贺家的事，知道吗？是，知道。一、二、三、开。五，开，六，开，七，开，八，开，九，开，十，开。奶奶，我爹最近动不动就发脾气，以前还好一些，现在又犯了。他跟以前简直就是判若两人。奶奶，那爹就是再生气，他也不能拿我和雨农的事儿说话呀。好了，奶奶知道了，你干活去吧。可是，娘，奶奶，可是他要是不同意我和雨农的事儿怎么办呢？哎呀，你是贺家少爷，为了儿女情长的事，至于流眼泪吗？你看看你，像个男人吗？都快十八了，动不动就耍孩子脾气，你看看六神无主的，那让奶奶怎么放心把贺家的家业交给你啊？把眼泪收回去。明生，你去吧，奶奶肯定会为你做主的啊。嗯，走。好。润祥，润祥，来你看看。
那个女的，连续好几天都这个时候来看你。看我？啊，我去看看。等等，站住！你等等，你等等。是你，你还好吧？我这个温达呀，都多大了还不定性，一会儿风一会儿雨的。这女工踢毽子的事儿是小事，我听说桑园那边的工人都闹腾了。娘，您知道了？这些事儿你们为什么不告诉我呀？我还是从明生和阿培那儿听到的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文达之前许诺过给工人们涨工钱，可是后来他又变卦了。哼，又是这样，随随便便就答应人家，后悔了又出尔反尔。他还辞退了两个带头抗议的工人，现在啊，三元那边的工人都有情绪，还要闹罢工。幸好有我和裴伯出面化解，这个事儿算是过去了。哎，失人心者失天下，经营产业何尝不是这样啊？他连这个道理都不懂，我看贺家是要毁在他的手里。润生，你愿意陪我在这儿坐会儿吗？嗯。你每天起得这么早在这里操练，不觉得辛苦吗？娘，有一件事情我不明白，你给我解释解释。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你给我解释解释，明生和雨农的婚事是我做主决定的，你干嘛要干涉呀？好，正好我说的事儿跟这个有关。我已经听说了，你让雨农跟宝琴学管账是不是？是啊，是我决定的。这以后啊，雨农就是明生的媳妇了，他理应帮着宝琴分担重任呢，这有什么不妥吗？那在你心里，我的地位连雨农都不如了，是不是？我没这么说。那不是明摆着吗？以前你培养宝琴，现在你又培养雨农，你是不是要让贺家永远是男人挂名，女人当家呀？文达，娘不是因为这个。闭嘴，我不想听你说话。我听了二十多年了，我讨厌听你说话，不想看见你。放肆！娘，我去桑园那边看看。别以为你走了就没事。润生，当捕快很危险，你不害怕？我这个人孑然一身，了无牵挂，当捕快呢能杀马匪，还能保护别人的安全。反正我打小就是个没娘的孩子。你不是没娘的孩子，我是说这天底下哪有没娘的孩子，没有娘哪来的你呀？净说傻话。贺文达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你才回来几天就开始兴风作浪，你给家里添了多少事端啊？宗亲那边，工人那边，还有名声这边，你真的是搅得家里鸡犬不宁啊。我什么时候变成了给家里添乱的人了？
明明是那个人鸠占鹊巢，变这个变那个，许这个许那个，他才是搞垮贺家的人。好了，我觉得他做的没错。我看呢，想搞垮贺家的是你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难道你不留恋贺家？留恋，但是我不想别人因为我不开心。啊，好像今天跟你说的太多了。好，我明白了，原来你生了双胞胎儿子的事儿是真的。你现在要喜欢你的另外一个儿子，啊？我让你失望，他呢？他最好。你想让你的好儿子回来，你就直说。你胡说什么你？你会后悔的。润生，其实我看得出来，你有很多很多的心事。是不是贺家的那个夫人对你不好？不，我从小就没有娘，宝娘对我就像亲生儿子。只不过最近我才发现，有些事不是我心里想，它就能够成真的。不过呢，我现在过得心里很踏实。润生，如果有机会，当然，我是说如果，你如果有机会见到你的亲娘，你想跟她说些什么？如果我能见到我的亲娘，我很想问问他，这么多年，他是不是像我想他一样的那么想我？不过我还想谢谢他，谢谢他能把我带到这个世界上来。如果下辈子有机会，我还是想做他的儿子，这样的话，我就能有机会好好的孝敬他了。你怎么哭了？有这样的儿子，即使不能相认，也知足了。我是替你娘觉得高兴。她如果知道她有你这么好的儿子，她一定会觉得很骄傲。夫人刚才哭着回房了，哎，你说也怪，东家和夫人前两天不是好好的吗？是啊，有两天好的，连房门都不出啊，这两天热乎劲又没有了。我昨天夜里还听着夫人在房里哭了呢。东家，东家，东家。你说他是不是听见咱们说的话了？应该不会，要是听见了，按他这两天的脾气啊，早过来骂人了。
还是我来吧。怎么样？招人生了吗？我只要能远远的看着他。 偶尔能跟他说几句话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为什么不相认呢？一个男人给一个妓女做妾的名分都这么难，更何况让一个男人去认妓女做母亲？我也不希望我的儿子。 一辈子在别人面前都抬不起头来。不会的，润生不是这种人，他心地很纯良，是个好孩子，他不会在乎他母亲的身份的。但是我在乎。 如果有机会，你会是一个好母亲的。我不是一个好母亲，我连一个清白的出身都不能给他。我的存在，对祥儿来说，就是一种耻辱。我不许你这样说，因为没娘孩子的心情我最了解。 他们对亲情的渴望，就像一个垂死的人想要活下去，一样强烈。他根本不会在意母亲是谁，他根本不会在意他母亲的身份。他只希望他能够回来自己身边，跟自己相认，让他叫一声娘。真的吗？ 如果明明知道身边的是自己儿子，却又不肯相认，那只会给孩子带来更深的伤痛，无法弥补。可是我现在，我真的没有脸面，也没有勇气去面对祥儿。楚楚。 你知道吗？比起我，你好得多了。我的亲生兄弟，他杀了我养父，现在还要杀我。我的母亲，为了他的秘密，他硬着心肠，到现在都不肯认我。霍文达，杀了你的养父。 想见到我吗？我说你是不是有点怀念啊？你说什么？在我离开这段日子，是不是你们每一个云雨之后的早晨，他都这样坐在你身边，这样深情的看着你啊？ 你这么诋毁你的妻子，你很开心吗？我的养父临终时也答应他，不能报仇，不能杀我的亲兄弟，这是他唯一的遗言，所以贺文达才能活到现在。我只是让他吃了一点苦头而已。贺文达，处心积虑的想杀你，竟然是为了……我不明白。 我不明白，到底这是一种什么样的亲情？那种纠结，那种痛，你明白吗？你还不成？
什么？三年了，我碰都没碰过你，你敢说你一点都不渴望男人家滋味吗？你们每个晚上进同一间房，睡同一张床，你还敢说你们是清白的？贺文达，我不是那种下流的女人，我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是清白的。好，那你说，你为什么要故意放跑他？如果不是你，他能跑掉吗？你要我怎么相信你啊？没想到你是这么一个不要脸的女人，我以为你对我的忠诚是永恒的，现在全毁了。我的身子干不干净，天知地知，我可以发誓。发誓？你们都已经到了租不出房的地步了，还要辩解？我为他取子弹，替他疗伤，还不是为了想见到你？行了，你别说了。你不要再这么无耻了，好不好？别说了。你要我怎么才能相信你对我的忠心啊？你说。我都为了你去杀人，你还要我怎么证明？我现在一无所有，我失去了恩重如山的养父，我和亲兄弟反目成仇，我和母亲相见却不能相认。连我出生入死的兄弟们到现在都不知去向。说起你的兄弟，我还真见过两个。你见过？嗯，围剿之后他们的日子也不好过，下山来弄些银两，来我这喝花酒的时候遇到了贺文达。贺文达跟他们聊天的时候好像说起了他们现在待的地方。在哪里？我听他们说好像是在一个破旧的山神庙，好像还有十几个人。太好了，他们没死，我得回去找兄弟们。你的伤还没好呢。我就说你现在根本就不能动的。你呀，一说起你的兄弟就跟打了鸡血一样。这把王八蛋现在是我最可靠最可以信任的人了，知道吗？就他们还有呢？别激动嘛，有话好好说啊。你，我知道你心情不好，我心情也不好。老钱啊，行了，我们好好聊聊。你看啊，我有件事想让你帮帮忙。这事儿呢你一定能做到，你一定要帮我。那个该死的人把我关起来，买官的事一而耽搁下了，现在呢我回来了，这事儿该重新开始啊。嗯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你还是为了这件事。哎呀，宝琴啊，很简单，你只需要动动笔，做一做账目，便是对我最大的忠心了。你永远是我的结发之妻，我怎么可能不相信你呢？是不是宝琴？你是变了。我怎么变了？挪用银子这件事之前你也叫我做过，但那时候你是命令我，现在你都可以放下架子来求我了，但是你来求我的时候，你给我的柔情都这么敷衍，我不会为了你做这种泯灭良心的事儿。行了，别说了。
就像风月楼的姑娘们对于你。谁让你说这些了？我是说，你不觉得我也是你可以信赖、可以依靠的人吗？你说啊。楚楚姑娘的救命之恩，铁军来日定当涌泉相报。铁军，你叫铁军？对，在下铁军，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来日定当涌泉相报。谁要听你说这些废话？哪有说废话，我这是肺腑之言。铁军，带我一起走吧，我愿意跟着你，无论上山为匪也好，浪迹天涯也好，只要离开贺文达，离开这种戴着面具行尸走肉一般的日子。这一个女人干嘛呀？你女人怎么了？我有手有脚，我可以帮助你们洗衣服、做饭、喂马。我还可以给你当压寨夫人。不好吗？疼。不行，我得躺一会儿。我躺一会儿。别跟我演戏了。哪有演戏，真疼啊。我要睡觉，你出去吧。干嘛？你嫌弃我？没有，真没有。我怎么会嫌弃你呢？你又不是孑然一身、了无牵挂的人。整个风月楼那么多姑娘，还都指你吃饭呢。那还不容易？我现在就跟姑娘们说，风月楼我不干了，让他们各奔前程。我要把自己变成一个了无牵挂的女人，我要跟我心爱的男人一起去浪迹天涯。心爱的男人？我心爱的男人。我听文达跟我讲，说他做官这个事情您不同意。是啊，我们贺家是生意人，文达放着东家不做，做官干什么？啊，那我就不明白了。文达是东家，可是您好像也不用他呀。是啊。贵泉啊，你想说什么？啊，我是想说，贺家上上下下都知道，您现在培养的是宝琴跟雨农啊，好像账本都要交出去了吧？既然文达在家没什么事情可做，不然您就让他当官吧，这当官还能照顾照顾咱家的生意，护着咱们家的财产，啊，您见多识广，您不会不懂吧？这可是造福咱们贺家后代的大事啊。哼，没想到贵泉天天出入风月楼和赌场，这眼界还挺宽阔。文达，你二叔是你搬来唯一的救兵吧？你这什么意思？二叔讲的没错啊，句句有道理。娘，如果您真的是为了贺家好，您就不应该反对我买官的事儿。好，你买官要用银子，我当然是拿得出这笔钱了。可是你买官靠的是风月楼的那个女人，我对她不放心。这楚楚是我的女人，怎么说也跟着我
很多年了吧？哎，是啊。你有什么可不放心的？我自然有我的理由啊。再久的情分，也抵不过钱财的诱惑。靠一个烟花女子讲情分、守诚信，简直是太笑话了。我是怕你把一大把银子丢出去，有去无回，竹篮打水一场空。你这都不是理由，是借口。理由也好，借口也罢，反正你买官这笔钱我是不出的。如果你是铁了心认准了这条路，你自己去弄钱。反正你买了官，回本也快。阿培啊，啊，夫人，扶我回房。是。你听听，你听听，这哪是一个娘说的话？就跟你不是她亲生的似的。她觉得不值，我非要给她看看。你有什么好法子？到时候你别怪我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你把我们所有的人都带走。姑娘们离不开我，我离不开你，你离不开你的兄弟们。那我们就大家一起重新找个地方，重新开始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为我把你这半生的心血都丢了，值吗？我觉得值，因为我知道你可以给我不一样的生活。楚姑，不好了不好了，那官府的人说要进来检查。什么？他们一拨人在前面查，一拨人要奔院子里，他可怎么办呢？是张捕快。对，润生也来了。润生？嗯。就凭他们几个能抓得住我吗？哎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要硬碰硬？我不怕他们。你伤还没好呢，你这样太冒险了，会前功尽弃的。这可怎么办？我得把你藏起来。他这么一个大活人，你给他藏哪儿啊？快啊，主公，他们一会儿就要进院子了。对呀，他来的时候穿的那衣服呢？这边是后院，没什么的，就几间下人的房间，里边杂乱的很，也没人。我们只是奉命行事，你把门都打开，让我们看看这里。哎，这哟，安安，这是干什么？楚姑，东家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在这儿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我，任生，公干啊。啊，你们几个跟他去看看吧。是，走走，请吧。东家，我是按您说的，我才告诉张大人，说枫叶楼有马匪，怎么，你也在这儿？哦，对，自从上次马匪进了咱家之后，我就非常担心。最近来枫叶楼时啊，常见到一些行踪可疑的人。你知道，这种枫叶场所鱼龙混杂，马匪最易出没，所以你叫他们盯紧一点啊，好好查一查。一定要给楚楚老板心里一个踏实，知道吗？对呀，对呀，我们做开门生意的最怕马匪了。嗯，没什么可疑的，走吧。行，去别墅看看。是，走。那我也告辞了。任生，怎么了？啊。没什么，捕快大哥们辛苦了，你带我去见张大人，我请你们喝一杯。嗯，好。啊，楚楚，我在房间等你回来啊。任生，快走吧。等等，东家，您这怎么了？这衣服上怎么破了个洞啊？我衣服破了那有什么？不是，您原来对穿衣服不是最讲究了吗？磨破点边儿，沾点墨汁，
您都得把衣服给扔了。这今天是怎么了？你当捕快了啊？你现在连我都怀疑了是不是？我就是，我不是啊，东家，我不是怀疑，我是关心您。最近马匪猖獗，我是担心您的安危啊。哼，你担心你们东家安危，那就赶快去抓马匪呀，别在这啰里啰嗦的。对，东家，要不你跟我去见一下张大哥吧。见张捕快？对啊，张大哥吩咐了，发现一切异常情况都要向他禀报的。哎呀，有什么异常的？你总不能怀疑你们东家吧？东家，我也是秉公办事，张大哥说了，遇到任何情况都要由他处理的，所以……哎呀，润生，你得变通一点，有些事情你不去跟张大哥说，他哪里会知道吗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润生，走，咱们喝酒去。哎，宋老板，我现在在跟我们东家说话，请你回避一下。哎，润生，这可是我的风雨楼，哎，我回避什么？行了，别跟他说了。好，我就跟你去见见张成昌。哎。东家，他一小孩拿着鸡毛当令箭的，你理他干什么呀？没事，我心里有数。润生，走，走。哎呀，哎！报告张捕头，没有。报告张捕头，没有。好，回队吧。张捕头，我发现何东家的衣服上有个洞。哦，何东家，宋老板，何东家，最近马匪在蒲院活动比较猖獗，有没有看见什么可疑的人？还真没有。哦，那好，那何东家不想解释解释，这是怎么回事吗？哎呀，贺东家就是穿了件破了的衣服，你们至于吗？弄得那么紧张。宋老板，还是问问清楚的好吗？万一有什么事儿，你们风月楼脱不了干系。我正大光明的做生意，能受什么牵连啊？张大人说话可真够吓人的。宋老板，如果贺东家身上真有枪伤，而且衣服上也有枪毒，我就有理由怀疑，肯定是发生了什么不同寻常的事儿。啊，张捕头，进一步说话。啊，润生啊，你连贺东家的面子都不给啊？啊，真是。哎呀，多有责罪，润生他年少无知，您大人大量，多海涵啊！客气，对不起了啊！我明明看见他上次……你看什么看啊？张大人都说没事了，还没完没了了。你，哎，润生，我心里有数，我心里有数啊！啊，公务在身，多有得罪，告辞。张大人，你这就走啊？别呀，你看你们到风月楼来了，让我觉得心里面特别踏实。如果你们多来几次，那些马匪肯定闻风丧胆，都再也不敢踏入风月楼半步了。小南，哎，来了，快去招呼人，备下酒菜招待张大人。嗯，哎呀，不必了不必了，公务在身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告辞告辞啊。来，走。对，张大人慢走啊。东家，那我先走了。我刚才的样子
是不是非常令人憎恶？这下好，小二他一定会更讨厌我。我知道这样做是我不好，对不起。谁让你跟我道歉了？我又没怪你。哼，要怪只能怪我自己的命不好。我命中注定没有母子相守的缘分。你是否还在我身旁，还是你早把我忘？